大姑是有名的哈佛医师，大姑教他只要用卫生纸卷成尖尖的，对着鼻孔瘙痒，如果身体有寒气就会打喷嚏。中医师表示，用这个方法的确能够知道身体有没有寒气，如果瘙鼻之后一连打喷嚏，就要注意保暖，不要感冒了。反正我自己试过，就是有时候快要感冒的时候，你就可以在家里自己弄排寒气。镜头前当场卷起卫生纸往鼻子里面塞，主持人是 S 不羁形象，这又是哪一招？那会很痒哎！你表情好可怕。原来节目上大方分享哈佛大姑的排寒气 PEPO， 瞧小 S 陶醉模样，这卫生纸骚鼻法确实相当的痒。不过，你叫大家看你那么久这个丑样子，你在干什么？因为如果你有寒气的话，你就会一直喷嚏不断。小 S 分享骚鼻去寒法，原来来自她的大姑许瑞瑜，她可是知名的哈佛医师，原本主修运动神经学，因为对营养学及如何维持最佳体能状况特别感兴趣，还攻读营养学和流行病学硕士，毕业后又到波士顿大学转攻医学博士，之后成为哈佛医院的主治医师，现在则在慈济担任医师。这种骚鼻去寒其实有根据，打喷嚏甚至厉害的，我要包水饺啊，那个就是整个鼻子都发痒，那有的还会就流鼻水这样，所以这其实就是我们身体里面有寒。如果身体有寒气，透过骚鼻就能帮助打喷嚏，如果没有寒气就不会打喷嚏，所以下次使用这招骚鼻法就猛打喷嚏，就要特别注意身体，别再着凉，以免感冒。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